室内电话打手机的观众朋友要特别注意喽，因为即使没有用这个影音来通话，您知道吗？如果说您要拨打的对方的手机是属于 3G 门号的话，算一算哦，付的通话费足足是打给一般普通 2G 门号的民众手机 2.5 倍的价钱呢。那么消基会也质疑说，电信业者是不是根本就把消费者当成了提款机？拿起室内电话打朋友的手机，小心变成冤大头。因为消基会接到民众投诉，电信业者对于室内电话拨打二 G、三 G 的价格实在差很大。从二 G 变成三 G， 从二 G 变成三 G 的情况之下，我们呢，从我们的市话打二 G、三 G 的时候，同样只用了通话功能，却要呢付出额外的代价。消基会痛批 NCC 把关不严，还有电信业者市话打三 G 门号手机没有用语音通话，却必须付出比较高的通话费。比较一下，不同电信业者，中华电信二 G 每秒0.043元，而跟威宝电信三 G 每秒0.1元价格比起来，足足差到2.5倍，明显不合理。不过业者代表认为，目前价格对他们而言已经是亏钱在营运。整个在三 G 的营运上面，大家业者其实都还没有。都还属于亏损的状态，那单位成本的确也是相较于二 G 是比较高的。不过除了话费问题，消基会秘书长还秀出了手机中诈骗还有色情简讯，认为电信业者根本没替民众做好把关动作，更指出有些知名的电信业者一天竟然断讯30几次，目前已经要求赶快改善，不要让民众再当冤大头。专业新闻吴波颖、刘英秀 TVBS 报道。